啊，银支持啊！涡扇第一代银支持啊！给涡喷前面加一个超大扇叶，利用尾部涡轮的动力带动它旋转，这样发动机就会产生2股推力，中间一股是推动涡轮后剩下的推力，外侧这一股则是由巨大的扇叶产生，也是主要的推力来源。在这样的组合下，涡扇发动机就诞生了。相比于涡喷，它的能耗更低，更适合装在客机上。知道了原理后，我们就可以在家里制作一个简易的小型涡扇，成本不到20块钱。首先要精准的加工出最大的扇叶，我花了3万买来了这台激光雕刻机，它的切割功能可以精准的切出扇叶需要的弧度。OK， 切好了，打磨掉上面的腐锈，掰成扇叶的形状，它就是涡扇最外侧的风扇。然后我们还需要画出多个小涡轮，切割出来，放在涡喷的内部。全部打出来了，薄脆可口。全部打磨干净后，放到这个轴上，用连接片焊接好。现在给它加一个轴承，它们就能转起来了。把扇叶的异形全部掰出来。接下来就要设置燃料管了，在燃烧室内盘出多个圈，可以让燃料充分预热再喷出。把尾部的铜管焊接起来，再开个小洞，增大喷射的压力。最后我们需要掰一个异形涡轮，它不仅充当动力轮的作用，还有一定的扰流作用。涡扇的动力来源就靠它了，高压燃气会直接对着它喷，带动它旋转。用这2个轴承座支撑住整个内部结构，玻璃管就是外壳了。想办法把它们全部塞进玻璃管。此时叶片会打闭，需要设置一个底座来调节轴的平衡度，上面焊2个管子。先把玻璃管和它固定死，然后通过调节2个轴承座的螺杆来调整轴承的平行度。最后所有扇叶都不打闭了，就可以安装外侧的风扇了。也是用铁皮作为连接，异形涡轮和风扇焊接在一起，安装在外侧。来测试一下，从燃料管喷出的气体能否带动扇叶旋转。还行，给扇叶一个初始的速度，它会把部分空气带入燃烧室。这边铜管喷出燃气后，点火，火焰就会被吹到后面的铜管去加热燃气，继续增大喷射压力。当压力足够大时，它就会带着异形涡轮旋转，进而带动前面的大风扇加大抽风力度，达到一个自我维持的状态。而后面这盘扇叶的转动，也可以使燃烧后的尾气更快的通过。风扇前面还要装一个帽子，起到破风的作用。那现在给外侧的风扇加一个罩子就可以完工了，就用这个不锈钢片吧，刻上我们的 logo。最后再来个底座，刻上 logo， 再放上去，刻一下图案。可以。你看这喵上的嘴打得多好。这次燃料我们用酒精装到这个酒精瓶里面，刚开始的时候给一点点压力，让里面的酒精可以挤出来一点，然后预热完铜管之后，酒精气化的压力就可以让它达到一个自持状态。原理和我们之前做的酒精喷灯一样。OK， 涡扇第1代就完成了，觉得它能自持的把锡须打在公屏上。酒精过来了，好，有点这边这一段，着了，好，着了之后它会预热中间的铜管，让它预热起来。哎，闪一下，对了啊，来了，我操，越火呀！好大口气，好亮！多了！哎呀，我操，冒脸上！已经支持了，现在，在低速状态下支持了，现在没有借助任何的外力啊，它已经支持了，里面是蓝绿色的火，没有借助任何的外力，我的妈！已经支持了，涡扇第1代已经支持了。这个火。这是天啊，溜不溜？
第一代成功致死了。虽然说转速有点慢啊，期待涡扇第2代吧，要去尾盘看看。